开工资了，开工资了，开。嗯。哎，开多少啊，小黄、啊？给我开1500个。你就好好跟哥混，哥开0.5个 W， 知道不？啊。哥带你玩。啊、行。哥带你混。啊，我肯定跟你好好干。哎呀。小花，你有5万块钱工资，我给你打到另外一张卡去了啊。啊，行。那5万块钱分两卡打，多少？啊，5万呢？啊，不是哥。不是哥，那个你用啥开5万呢？不是哥，他肯定是开错了。我进屋问问去，我去问问问问去哥。哎呦，那个组长，我想问一下，我那个工资咋开5万呢？咋了？嫌少了？不是，之前都1500，咋突然开到5万了呢？这不是转正了吗？你之前那个年终奖，然后这个还有一些奖金什么的，连着都是正式员工的福利都给你发了。不是。我这么快就转正了，哎呦，不是，组长你对我太好了，真的公司对我太好了，你放心，我肯定努力工作，把公司当家，肯定不是任劳任怨的，肯定的，放心，肯定的，对。那行，今天晚上加个班吧。没问题，我今天晚上给床搬了，我搁家睡，我公司睡都行啊，对不？真的没问题。不在公司加班。那上哪家呀？回家家，回宿舍家。回宿舍加班啊？不是组长，我那个，就我这人，工作效率一向很高的，今日事今日毕，我肯定能在上班时间内给这个工作做完，真的。能做完？能，肯定能。那行，今天晚上还有2个小时下班，5万字的述职报告。5万字什么？述职报告转正得交给人事。能写完吗？那个组长，我问一下啊，要是回宿舍家，加的是什么班？那回宿舍家的情况下啊，